画口红不要用一个颜色，这样直接涂在嘴唇上，然后抿开，这样的话你的唇形不好看，而且显脏。教你们正确的唇线画法。你涂这一个哈，你是不是每次吃过饭都要补口红？如果我不说，你的口红肯定还在沾杯，还在掉色。这支口红真的可以焊在你的嘴上，你看。我再给大家说一下啊，这个口红只有我家有。然后这个产品怎么用呢？我教一下大家怎么使用哈，一天只需要涂一次哈，你看。把秋日无论勇敢的约定，对星空之间